我们看呢第四题，我们来解这个不等式。我们发现哈，这个判别式哈小于，哦，就是说这个判别式哈等于负三的平方嘛，啊，减掉4ac， 所以这个等于这是小于的，那，啊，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这个函数哈跟 x 轴呢不会有交点。然后因为它首项呢大于嘛，所以整个函数图形哦在 x 轴的上方啊，所以呢它是恒大于的，哦，这函数图形呢是像这种的，因为判别是小于嘛，它跟 x 轴没有交点，所以它是恒大于，所以你带任何值下去，这个式都是成立的，所以它的解是 x 属于8。